肉搏功力怎么样？比赛中，操，琉璃都有战队了，都在比赛了。啊，他这种应该是那个开黑的路人。C 队在训练，A 队在休息。问问他们玩吧。这个人是谁来着？正好是小福啊。小奶现在不想打直播，估计想好好打比赛。先拉个谁呢？C 师傅，嗯，英雄选择，我靠，安娜排到了，那下盘再叫他吧。这个小绿本是什么？怎么个意思啊？打一波看看。我怎么这么卡呀？
诶，安娜出来了是吗？那他岂不是一时半会儿玩开不了？bug 了，咦，正好够钱。这东西能干嘛？300万美金。这个金币能用来干嘛？还是换这些东西没什么用啊。白银级，这次很坑的，巨坑无比。Coming soon。这些人组队分了多少？5000，这个没写。6000，估计会排的比较慢。我们就选个牌吧。DNF， 一吧，金色都是一。明智的选择。侏儒实验师。暮光龙。麦田傀儡，猫头鹰。麦田傀儡这个牌以前很强，现在好弱啊。但是猫头鹰的话，我有那个东西可以。自爆绵羊来一发怎么样？算了，年迈的酒仙，身材稍微好一点，3费5杠2好像也挺屌的，3费5杠2好像也挺屌的。这个其实好像看起来不错，丛林之魂，
所以我要多拿一点战场的王羽怪吗？两费曲线，四费已经足够多了。这个好，哎，等一下，火山是个什么牌？我没看仔细，火山是不是挺好的？八条骑士，黑铁矮人，自然印记，有方野兽，有野兽吗？龙龙机械龙，双狼督军，食人魔法师，督军吧。巨龙，我这中指竖的有点。本回合中没有一个随从死亡，该牌的法力值消耗就减少一点。我没有什么结场的技能啊。对，我也觉得母牛好。愤怒要来一张吧，肉浆还是愤怒？愤怒吧，灵活一点。后期摸到愤怒肯定比肉浆要好。临时商贩又是四费了。狐之仙女，临时商贩，治疗之处，我觉得仙女好，仙女好吧。煎饼侠，因为我四费了很多，我有的时候如果有一个一费的英雄技能的话，还是挺不错的，对不对？我有一个一费的英雄技能可以补充我这些曲线，临时上饭就补点血嘛。虽然说我这个牌前期是比较弱，是可以补点血，但是补血不关键吧。任务达人，铸剑师，滋养飞刀，滋养。哎，我这个牌前期好弱，来个飞刀吧。其实滋养也挺好的，肯定滋养。啊，滋养，听你们的好吧。这里要补个两费随从了吧？愤怒其实也不错，这两个二选一吧。三费五杠二，愤怒随从，得低费多了没法打。这个东西还可以加一加一呢，我随从好少啊，我要随从，我不要愤怒了，我随从好少。冲锋，血巨人，格斗士，这个冲锋优先不考虑，格斗士和血巨人的话，四费的战场呢是比较多了，两费的话，前期有一个精灵龙，有一个小熊猫，有一个狼，然后有剑圣，有麦田傀儡。凑合吧，格斗士其实是挺强的一张牌。五费我没什么战场牌，来一张格斗士。恐狼，这个这一轮比较弱。龙，我好像有龙，仙女龙，目光幼龙，两条龙。我靠，这个北海海怪居然不是龙！哦，三条龙。又来滋养，我靠，早知道刚不拿滋养了。对手的手牌数量大于或等于四张，三费二杠四，好弱这个牌，再拿一个滋养。只能三，确实三可以杀掉一些两血的怪嘛，还可以吧。小鬼召唤师或者是决斗场主管，这个也可以杀很多两血的怪。小鬼召唤师的话，这个吧，
两飞又来了一张，淡水鳄，赛场巫医师这没用，补血的，淡水鳄，魔法的话只有一发愤怒，淡水鳄吧，这个枪骑兵我喜欢。最强贴吧熊来一张吧，我两飞怪已经1、2、3、4、5张了，差不多了吧？精灵龙还要拿吗？不要拿了吧，也贴不了，贴不了片呢。三费的话，我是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也四个了，五个，精灵龙吗？对，排了好久，6分钟。沉默我的其他随从，我不需要他沉默我的其他随从，不需要。这里加一发场攻的，我觉得疯狂炼金师啊，我没有什么技能啊，没有什么技能去点掉他，炼金好像没什么用，就这里有一发输出啊，这里有一发输出，然后愤怒有一发输出，没了，再没输出了。穆格尔的勇士吧，勇士吧，怎么样？这个牌打几分？我觉得比刚刚那个6-3的术士要稍微弱一点，不会打到一半他妈突然开始了吧？不然不会突然排到了吧？毛夫人，鬼阵，乌瑟。0-3吗？我有5张2费的牌，我很有信心。给我只要来一个那个3费的吃2费怪的，打骑士就吊打，好吧？2费的牌还有一次机会，啊，还有2次机会，多摸一张。目光龙也是吊打骑士的。2费我有5张，那个3费的那种吃2费怪的牌我也有很多，随便给我来一张，好不好？哎，上来就跳个跃迁，搞得我有点慌慌的，勉强来了一张2费牌。这个牌它其实先战场吧，我觉得先战场吧，不用愤怒，优先战场，在你没有怪，操！我刚想说在你没有怪的时候优先战场，我忘了还有一张这个牌。骑士的都不解，对啊，他有一个这个，怪不得他要硬币跳。妈的，那我好像想解了，那我又想解了，不想战场了。没事，这场面没关系，你让他白换我一个又怎么样呢？对不对？没关系的，你看他还不是乖乖要报告兵。他这个后面套给大怪，把我大怪挤了，我更心疼，对不对嘛？4-5是吧？你也来个4-5，那不是被我白吃？我这里上黑铁或者贴片。贴片其实可以留着，上黑铁吧。上黑铁剩2个罐子。哎呀，我妈又过快了！我现在打牌要谨慎一点，我应该把这个转化一下的。不过不要紧，转化这个更好，5-8。哎，这个我贴片可以完美解，人掉无血可以接受，或者转化了然后并没有解，这很关键，那就贴片解掉吧，贴片解掉上个狼，然后变脸咬下脸，或者我不管他，我把这个解了，上个这个看起来也不错。
或上母牛也不错，真的好了，多考虑考虑方案就可以了。炉石这个游戏就特别特别容易，就是你终于排到了，遵循万物的规则，为了十字军的荣耀。我靠，他要吃人吗？听到声音好像是要吃人的样子。变了这个，把这个 A 了，还差一攻，恐狼 A 掉，或者这个先变，恐狼先上，然后再考虑。这个时候可以所有人加一加一，或者是再摇一个这个，然后贴片贴在黑铁头上。哎，没必要贴片，我把这个碰了。正义将得到伸张，然后再打一发脸，然后被奉献全解，还是老实一点吧，吃了吧。哎，由于我爱吃小奶，在上一次匹配中没有准备就绪或者放弃，我靠，小福吧，这个是白牌了。什么选手 ？NJ Fade。好吧，我来治疗。我爸想要战利品。贴右边不好、啊、贴右边一个那个其实有很多单解的，比如说像那个城管或者都可以单解掉我的怪了。对，分散投资，盐汽水，感觉汽水喷这个感觉有点亏亏的。我不如上两个怪，虽然说汽水喷的这个我可以解左边的，但是海战我没打过海战啊。我上两个怪吧。我操！这次你怎么不打错了？不，打多他吧。这是我的领地。你看这个盐汽水就喷得很开心了。这一轮盐汽水把那个食鬼喷了，怎么还有这么多耐久？为了部落，风怒，我给他风怒，要不算了，都写了。我本来想留一个伐木机，算了。哎，啊，没用，我还剩一个盐汽水，他还四张手牌。无敌！我靠！我刚才说我这个怪是无敌的，就来了一个比我更屌的。哎，心好痛。
四点伤害。你有一份特别的快递。大人，请排好队。不先要，先要没意义啊。他这个肯定要跟我撞的，我这个东西就用来破圣盾可以了，我打四点伤害，他还三点血，跟我这个撞了，我好亏啊，心里好不舒服啊。正义，猎王守卫，他这把刀立功了，这把刀解了很多关键关，你还真喜欢贪？那我继续踢你脸，你不怕吗？啊？我去，有点崩啊！又要跑了吗？我这牌刚才赢过没啊？现在是零杠零吧？我记得我大怪挺多的，被他这一个分啊。圣盾加大怪给干了，而且他那个出的也特别好。我操！我有没有解两血的怪啊？好像没有哎。我的滋养呢？我两张滋养呢？为什么我的滋养没有啊？对，小德结场是比较差，零杠一。绵羊主要就是我没办法自己解自己的绵羊。其实当时有点想拿绵羊，但是想了一下，我不能自己解，很不舒服。我是大自然的守护者。恐狼，恐狼我都想换，这个我想留。这样吧，留一个那个，牧师在召唤你的名字，来和我喝一杯。神抽，零杠二。别闹，小看我的炉石水平，上一次还不够打脸吗？对不对？上一次我的这个从零杠三开局变成到后面五杠一，不会是冰冻吧？我的龙来一个吗？爆炸先生啊！还有人带这玩意儿，两费放我三费，我好像亏了。你的祖宗都是愚人。来。我喝酒，你买单。来。这个时候留母牛的好处就出来了，下回合我就是母牛，单刷他，他急了，他打急了，我的龙快来啊，龙很重要，这恐狼确实没用，
因为我不是小怪留的，我小怪很少。我当时如果把那个小鬼如果留下的话，估计还有点用。好吧，来治疗。你看母牛亮了吧？滋养，可惜没废。哎呀，可以。将得到伸张。滋一下吧。滋一下。好，该来的都来了，红也来了。要什么水晶？不要水晶。那水晶有人送给我，看到没？肯定抽牌啊！你没发现这个整个局面我已经 hold 住了吗？我刚刚是不是少赚一个？哦，对，这是他送给我的。整个局面已经 hold 住，这轮四费加四费。我想一下，四费加三费怎么样？我把这个贴起来是不是无敌了？武功单刷他一切，先看他出什么。愚人，有黑骑士我肯定推了。单刷一切，好吧，单刷一切。嘲讽仙女，嘲讽仙女，我还有两费，我干嘛？我想，应该匹配到了吧？哎，他们的人跑光了，我去单排了，大哥们，我错了，我已经渐入佳境了，先等一下再说那边的事情。野兽还挺多，哎，哦，对，是有一个 combo 的，我忘记了，那我只有上我的元气水了吧？我想，或者再上一个嘲讽，或者上两个怪，把这个解了。把这个解了，我还有五血。上两个怪，上龙比较好吧。上龙解他两个怪。把这个东西解了吧。时间不等人。这个解了吧。可能是上两个好，但是上两个我这个东西要踢他一下，我挺疼的，我这个五杠十呢，对不对？守住，他没牌了，你发现没？我这个东西再上去就无敌了，单刷一切了。愤怒还是帮我过牌，能不能解掉他？解不掉，换掉吧，先看愤怒来什么吧。愤怒解一个，就先看愤怒来什么吧。没事，他已经没牌了。主要是刚才我选择过牌很关键。又单刷一切了。有精灵龙，快来！我需要一发三费的魔法。咸鱼，踢什么脸？我这么多手牌，慢慢打嘛。你看他要冲我脸了，他也有可能选择结场，他结场也挺赚的。其实的话，他应该冲脸。目标已经标记出来了。哎呦，好凶啊！来个龙，双狼之君，前面是应该上两个怪。
前面不该上两个怪，上两个怪被他那个大龙给解掉了，就不好了。我这里要多上点怪了，三二五也可以。应该如何应对？三四三，没有三了，三四二，四四二，四四二呗不？这个先上了。这个上去被他白吃，好不爽啊！哎，给你白吃，顶一手，反正怪多。不用担心，交给我吧。嗯？几个意思？踢我一下脸？我还有八血，我没有回血的手段，对吧？没有回血的手段，调攻高的上吧，四三，无法这么做，四三二，从诅咒中解脱，为了大自然。叫你拿些煎饼的那个胡之仙女卡了这么久，你看这个时候不就体现了它的作用吗？它帮我加了一血，我加了一血可以躲过一个杀戮，这一血很关键。我想，他肯定输了，一杠一总归还是要有的。哎，这个怪好厉害啊，射我两箭。他万一有放狗，我是不是就记了？我如果放太多怪的话，我如果送掉一个怪的话，他有放狗，我三个怪好像不会记。但是我三个怪，我打他也太慢了。他下轮只有一张牌，我根本不需要考虑他放狗的问题，对不对？根本不考虑他放狗的问题，就是最大化场攻。就是最大化成功，然后黑铁，你管那个叫做武器？哎，这万一出末日怎么办？哎，不可能的。看刀！快递这里没有黑铁好，快递场攻不够高，我这样是确保他下回会必死，他只要这张牌不是放狗他就输了，就算是快射啊、哦、快射还有机会，快射还能摸张牌，我发现猎物了，没有多少场攻？五四，差一点血，我靠，差一点血。你有一份特别的快递。好了，砍刀。为了大自然。下怪上不上无所谓了。结果他抽到一个武器，脸一黑，抽到个鹰角弓。上场来给我看看，他这个零件有可能是加工或者回手，不可能是冰冻，也不可能是交换，交换和冰冻他估计都会用。
想这么长时间，要么你死，要么我死嘛，对不对？就一张牌。这是 C 队要跟我开黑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带我上分。打得好，认输。一杠一，琉璃，琉璃在玩啊！毛彪人对阵这呢？这可是你自找的。孤单点啊！大自然的守护者。法师龙要不要留？没硬币不留龙吧。法师前期攻势有点猛。哦，安娜是吗？安娜在哪？在，正在使用力丸。收工了。419分够不够开黑啊？可以啊。滋养，嘲讽，来和我喝一杯。停止寻找比赛。多了个人，哎，他们自己先商量一下谁退，我先看我的这局。蜘蛛坦克，换不换？换了。我这个上去被白痴有点不太好吧？白痴，怎么办啊？上不上？我不上，我下回合也没得上。哎呦，白痴，好心疼啊！我要怎么才能拖到五费的滋养？他来了张海怪，我靠，好卡！这个怪也卡了。哎，上上上上，给你给你，送你送你。哎，这啥？怎么有人当教练啊？白痴了吧？这个怪来的不错。又是被白痴的节奏，感觉又是被白痴的节奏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有滋养，缓一波节奏啊，卡他一个火球，不要紧，对吧？下一回合我滋养到手，他这回火球如果上不了怪。好了，再拉一下。耶，贪白换不换？强行要上你的这个。这一个回合，我可以加个墙，然后把它这个点了，然后再把这个点了，剩一个水元素，感觉还不错。滋养过牌的话，我感觉他这样抢我脸肯定是有问题的，我要结场。对吧？大自然再来一杯。八十，他估计会火球把我这个打了。滋养拿水晶，我要护脸，我要保脸啊！降场攻了，我滋养还是倾向于拿牌的，我觉得。我觉得拿牌会比加水晶厉害很多。
好，这个时候是个滋养的机会，这波我觉得要养了。成功了，能量了，接着。我七费回合、八费回合，只要撑住，等我这个盐汽水出来就好打多了。我有龙吗？还是哎，有龙了，有龙了，好消息。穷无尽的知识就是我的力量。充能完毕，传送门就绪。把这个点了，然后再上个嘲讽，四血嘲讽。咦，这个四加三吧，要不五加二，五加二，五加二好像好一点，五加二好一点。哎，对面排到谁了？ You're big. 烧杀掳掠对我来说，手牛头，你们先选啊！对啊，下把把他踢了，我也不喜欢跟他一队，但是他妈老要跟我一队，而且每次都拿大号，很烦他的。枪骑兵强上一个，强上枪骑兵也是被白吃的料啊！我这个东西爆炸了，也没别的解法了。我这手牌不厉害，没解，不厉害。我是不可战胜，为了大自然。哎呦，雪崩。猫牛头，好像这就要输了。他这个怪太大了点，太大了点。我不想打这套牌了，感觉好弱。操，还上一个我没法解的。不是，哎，我操！我刚想说他上怪不点火球了。抢脸了，开始记了，投了。这两个激励的太恶心了。哎，有一丝丝机会，有一丝丝机会。我还有嘲讽的吗？贴片也用了，还有嘲讽的来了。这波非常关键。打什么 ？TA， 我不管了，我玩地法了。战胜的，我大。哎，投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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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专心打 DOTA。这些怪在手里面感觉一点质量都没有。而且都是大怪，我强行拿一手双狼也是没卵用。然后他还出了四三，不浪费你时间了。一杠二，好弱。我把能关的东西关掉。三六零什么鬼 ？QQ 音乐什么鬼？战旗助手也关了吧，不看弹幕了。建设飞机吗？他们阵容好好啊，我选什么？我拿就拿敌法了，我不管了。Ten seconds to go。辉耀。总伤害。我乃魔法终结者，这是众所周知的秘密。我敢问曹胜券。Places everyone。
清理一下我的桌子。讲道理的话可以换个路，救生局上吧。道理的话给我来个水果。换吧。无人能打。下路不好。下路我觉得我也能打。上路应该要舒服一点。等一下。上路不好打。正如所愿。我觉得下路舒服啊，我打僵尸啊，我去打僵尸吧。好。真理之路，我想去抢福，我感觉他们留不住我。我感觉很难抢。太爽了，我输了，还个土猫在边上。妖惑魔法注定失败。他贴是裸屏的，能不能去把他？前途光明。行动。怎么觉得有点延迟啊？我为真理而战。五毫秒，可能是因为我走得慢的原因。我为真理而战。哎，他一个人吗？他一个人。嗯，可以打他一轮。嗯。哎，我卡了。我也卡了。我卡了。啊，操作失误了。操作三个，无人能挡。你忘了清理。哎，看得见你，看得见你，你在这里干嘛？快放我刀，放我刀！我没跳也不太安全。进攻！结果再差一下。二了二了二了。先把带了个中路远程兵过来，我操。尔等将被击溃。看着可以杀他，只有三百血。但他没击到我，能杀他吗？能杀他吗？哎，亏了。怎么 A 五啊？这场前途光明，怎么这么卡、啊？休要挡我！你们卡吗？不知道，好像是有点卡、啊。还可以杀他，还可以杀他，杀路。本应如此，勇往直前。看到就死，看到吗？可以扛塔了，好吧，在他第三个让他扛塔，杀不掉，杀了，杀不掉。没被反杀。神器，他补吗？学校。啊，回家补，要回家补。让开！我还有个吃的送你了，我突然什么都不带了。休要挡我！刚才我有血可能就能杀，土猫下来了。神在保佑我，行动。正如所愿，我的弃守之人。取你首级，我为真理而战。是。哎，海明能来中吗？你带我滚过去可以杀他，我有粉。可以可以。无人能挡。
直上六福蹲他一下，我觉得他后面吧，等会儿，我输吧，我输吧。过我，加了，加了，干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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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。哎呦。还行还行还行，死了。两面。开开。休息。我结束，刀伤了，我感觉我可能死不了。先等一下，谢谢。正如所愿。好了。我来了，等他两口子力量还回去，可以干他。收获不少。激动下。看不了吧？没接。我没事事，我有小电话。我放弃修炼魔法。感觉对面突然可以杀一点猛啊！我为真理而战。查出来，查出来，查出来！待我向死亡之神问好。实力 KS 一波。嗯。一个位能杀吗？不跑。等一下。勇往直前。放弃了。休要挡我。有点不好。东西挡我，等我吹他。我不。黑暗中我。等我杀啊！等我。等我吹。杀了。二等。哎，你快走，你快走，你走，你走，我吃了减速，你走，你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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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啊啊！我来一趟，狂 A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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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妈！老子听了你声音以后才知道这麦有多傻逼。哈哈哈！无人能挡。愿魔法遭到粉碎。前。勇往直前，好卡！真理之路，合并。是。别凶他，就是。嗯。上没眼。不太好杀，我们两个。还行还行，我两个龟，他就一口地。好菜，好菜。我帮他地两个，你自己打，我扛塔，我扛塔，我扛塔。可以，我有假水。为无所有。嗯。哎，把水枪拿走，我两个龟都跑，师傅。哎，他中三个陷阱啊，跑不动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回上了，马上要白天了。升级的奖赏。休要挡我！哎，下路有两个车。走走走，等我让，你等我让，你等我让。我为真理而战。把他杀。我再帮你喂牛头，帮你喂头，喂牛头碗，孵不出来。杀了。没。杀不到，大陆就一个人。没事没事，我还有个威，我还有个威。五包四了，五包四了。完了。先上来了，先上。我打的。没有没有。哎，这打我干嘛？哎呦！抬我抬我抬我的。我为真理而战。可以是。我走走，不用搞，不用搞，没办法，活着，我三三人。前途光明。你们训练的时候卡吗？卡，很卡。北京这个，好，他是跳聘，动不动一百六、一百七的聘，好好恶心那种。我这边是卡，我不知道是我电脑卡还是网卡，就画面一串一串的。白天了，我就下午拉野了，昨天好低。正如所愿。无人能挡。
勇往直前。嗯，来打远古区。是因为我太强了吧？我怎么感觉这边好弱啊？前进。哎，你这个，好多远古点。我为真理而。上位天音。哎，这干嘛？这干嘛？这干嘛？你等一下，迷路迷路迷路。哎，他给他给，我要不是扶墙了。神在保佑我。天天扶墙，哎，不好抢，不好抢，不好抢。插一下，插一下，插一下。哎哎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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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可以杀吗？我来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好像有点爆炸，有点爆炸。哎，直接接错人了。先看呀。看着，看着，看着。妈的，一帅，我感觉可以打。能接到。有一个十格魔棒，敏捷腿吃十格魔棒，接力两腿，准备秀一下再走了，结果死了。哎，四号，好像亏了。还什么？山楂减。他主要不是赚的伤害，主要是那个贴的伤害有点高，比我想象中高那么一点。剑圣他赚我，比扛我好多了。哎。小剑买太多了。蜀将如释重负，真理之路。八个魔棒，八个魔棒。哎呦，好卡！我刚才不是卡的话，我也死不了。好穷的吧？看不上。三十二。哎，听上，没听上，不知道。里面在里面。僵尸踢上了。哎，僵尸踢上了。对对对。神剑。马上，上上。无人能挡。Two down。上还有个牛，后面还有个牛。哎呀，这玩意儿这。哎呦！归我所有。我想活下去。他们招了五人骑的。勇往直前。没了。前途。剑圣应该还有大吧？有有有。Dire structures looking fortified. 刚才他没大，现在最近好。邪术之源。哎，王老师下拉远程，太鸡巴低了。双倍，双倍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我们四个，看我把这个贴干一次，我们四个抽下来。双重打击巫术。哎呀，完了。他的上位，哎，我的我的我的，他灭了，因为他会找你，哎，你为什么不帮我控他一手啊？来来来，让我先威他两下，等我加个 VCD 再上来。我应该直接说射了双倍的。他妈的，哎，这烂为什么不上来帮我控一手贴？他要出来，他要出来，爆马走。野禽，把框起来了。这两次死都是自己蠢死的，五秒，不然应该是很好的一个节奏。我刚死。没有没有。尔等将被击溃，打完就走了。打盾去了，再打再打再打。
你过来，你进去。啊，不好看，能压塔吗？你去找他打盾吗？他不打了。我去帮他。那你上班呀？哎，看他来了。妈，这里绝对有眼，没眼我吃屎，吃狗屎。遵命。土猫上来了吗？在上，不对，土猫在上。哦，剑圣土猫。The other fellow's top tower won't be 哪里剑圣土猫？没打。是下方的吗？没打哥。帮我控一下，哎。不了，不了。前进。下路剩他两个人吧。这他有点过分啊，觉得。后面没土猫，没土猫，你可以去留他的。没土猫，我应该上路清线了。哎，快有眼！ Almost feel bad for your top tower. 正如所愿。我在前面，王合二为一，行动。还有斩呢，这俩蹲啊，对面我跳过去就死了，应该留下的。哎，砍死了，再打蹲，蹲去了吗？蹲放了吧，真理之路。哦，我就不开这个。你们几个能去打的话，其实能打过，也能打过，来不及了。他打的不算快。哎呀。对，他打了，现在去来不及了，给了吧。我感觉是。我看一眼吧，我看一眼。没了没了。三楼哪？哎。你走。走，别追，他上面等他，去这边。哎，你怎么插空了？等我，哎呦，老鱼，我走。你们要必须要塔，都碰你中路逼。对。没到头，他没到头，没到头，你想一想。下。落不到头都是在下。而且，土猫还有金鸟走了，还有狮王，都在下。土猫、狮王回家补。Might want to check your bottom tower. 好像来中路要打。急速。真理之路。接铁，哎。别打吧，铁有盾了。退着打，金圣也过去了。没什么打，能替代一下吗？没打起来就行了。我带个祭品去推下吧。也可以，提前把眼做好。我感觉他们应该去这里找我了，我去逼一下下路，把他们逼过来。空兵章快拿！前进。我取胜吧！
姐有跳吗？正如所愿。没有，他出的2000一。出的2000一身上，没出跳。你能抽到他的话是谁秒的？这个远程兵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接来了。接来了。沉默，先生，我沉默了。啊，先生。哎，我的我的我的，哎呀，我反应慢了，我操！我想，这贴还有盾，我操，我大他也没用。哎，我该跳的，我的我的。They're meaning to smash that bottom tower here. Heavy. 好听的操作。他俩的极限球是什么意思？不阳吗？还是分身啊？分身吧。我好久没打了，有点水。好像梯上的人有点多，我们要换塔了。还行。啊，顶啊，兄弟！他盾都没掉，分身了。我把兵线勾过。哎呦，这兵线都不敢勾。看着他腿要走了。中路这个我能沉默的，杜鹏靠能靠过来吗？对，好的好的，谢谢介绍。他还有盾呢，盾多少吧？主毛在他身后，别跟他打。220，还有半分钟。要打去找剑圣打。剑圣好，再打援。行动。好了，死了。好强啊，这边！好强！把紫炎打出来了，哎呦！不惜任何代价。我不送这三次应该挺好打的，我把那土。无人能打。我送了贴两次，我操！白死了两次。对，我好像三次都是白死的。来，能在这里蹲一个吗？杀了文跑，来这里。塔上，开始前行。愿魔法遭到粉碎。贴在出 BKB。遵命。我们能杀上路剑圣吗？嗯，看是谁了。他们应该来找我了，我下路先不带了。想打怎样？爬虫。无人能打。你们可以这样找进去，他们人在下比较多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真理之路。杀了，赶快跑啊！这个位置。前进，我可以在中蹲，做个眼，做个眼，做。行动。还没开悟了吧？这塔后有人，塔后有人。前途光明。不好说。我把上路线带过来吧，等一下。带过来了。嗯。人家回野，他可能要回野去打野的，24分钟。小羊子吗？嗯，顿时没了。这些哎，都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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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来了，走了。我为真理而战，诸神保佑我。八千了。哎，我赢了。破佛皇进攻。
我把剑圣占一次，剑圣肯定是自己单的。嗯。哎，这个剑圣，他自己玩了。遵命。来个人啊！行动。这边是真的。我开了技能，我按 C 用的读不出来，出 bug 了，你太快了。是。啊？哎呀，下面。TP 了，哎，卡里面 TP 了，哎呀。啊？他在这里面 TP 的，好强。哎，我太傻逼了，为什么我走不过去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主将如释重负。Your top tower's hurting。前进。勇往直前。Your top tower's getting all banged up. There goes your top tower. 两个游戏换着玩真是累。玩会的话，一玩会的话，感觉好蠢。他分身了。他要杀我。杀你好像可以打我们五个包过来的话，你没大吗？我是秒了。你就两个人了，你有跳吗？你有跳？勇往直前，这别别往前，再见吧，我先找那个。把这个剑圣，他有分身，不过他没斩，可以 S 他。中路看留人，还有他视野的，我来啊！盲流，时机未到。都快好了，看一下。可以打，如果好了可以打。好了，有这是要去打的。可以打吗？我的大快没了，哎，不过28分钟正好晚上，可以。28分钟正好晚上。马上完了。你先说，我摄影师在外面。你打。没招他了。好弱。我给你加骨灰，我给你加骨灰。那你没顶上。有点慢打的。还没要来，一定要来。哎。好像开悟。画，走。我这波输出有点爆炸。他没魔，我知道，但是也打不过。他们打吧，他们打。还有一个，他们打。你的学生打不
还是很强啊。铁甲土猫我不是特别能刚，土猫没蓝了，蓝了，我在赶，我在赶，我在赶，我直接蓝了。我为真理而战，我马上我吸点血。哎，可以杀这个土猫，能养到它吗？土猫没踢的，没踢的，它一百了，我杀了。剩下两瓶。你擦一下他妈，擦一下狮王。可以杀狮王。这个老兵变没魔了。老兵。好，我去留着。你去马盾打吧。剑圣分身用过。剑圣分身用过。过来打盾，过来打盾，他。被沉默了。你把盾打了吧。别急，别急，别急，看着吧。贴着，贴着，贴。他没 BKB， 他没 BKB， 这贴没 BKB。过来，过来，我打。打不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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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不了。我不行了。后面还有僵尸，我不行了，我走了。你们看情况吧，我不太想上。哎，播到了没？还有个土猫，快跑，快跑！应该直接打盾的。哎，不是，不该在那里打来打去的吧？直接杀了剑圣回去就不要再跟他们那边缠斗了，拖过来打。有针眼，有针眼，有针眼。这个盾给了好了，不要紧的。有。剑圣节奏断了几次了？操！我那下没避走也挺傻逼的。你们说我出晕锤还是 BKB 啊？出个 BKB 吧，有个土猫，有个牛。嗯。可以看看，我说 BKB 可以把。我们控制算少了呀，哎。这波送了。你录了。手高了。怎么会想要去打钱啊？以为这是假的，我怕看到那个啥在那。大炮了，铁。这波他们要上高的，他们带盾很强势。而且还有双倍，我操。十八秒。BKB 局开了，我。卡尔不能买吗？能买，能买。先生有没有盾啊？啊，我提出来了，打。第一有盾。来，拜拜，有盾。嗯。补一下再来，补一下再来。棒子没打。啊，棒子没打掉。打。不行就给一路，你买了就别死了。不要，我感觉。这头也特大的。那我要到后面去找他。但只能守啊，不能下去。我操，好疼！我又要去补了。上位同道。有塔防的，没事。我为真理而战。有分身了，哎操！我挪东西，很上去的。我把人点过去了，我不是在换幻象吗？怎么人过去了？哎，这把我的，我上个厕所。
Towers ain't doing so good.两路啊，下一波二床下。哎，我这局有好几次都是他妈自己把自己蠢死的，我送了那个贴好多次。没得完了，他妈完了，这还有谁呀、啊？骨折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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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骨折根本不是对手。骨折什么招？是在黑我们吗？斩晕了！骨折什么招？你们之前谁骨折过？我还有安源，他们两个天天被打骨折。啊？骨折太厉害了。只能说，我就把迪法换八九七完就赢了。八九七心情不好，已经躺床上睡觉了。我他妈送了那个 TA 三次，全都是白送。好艰难啊，手套巨晕。哎，他好飘啊，我受不了他了，你们干他，干！我看他。这个 BKB 我其实去看了一眼弹幕，输出 BKB， 我得再出一把真金，出什么都不太好。我要再多两，再多 BKB， 再多一个晕锤，哪里？啊，我送一次。你这是要表示一个毒瘤的决心吗？我为真理而战。Your mid tower is coming apart. Tower. My one is dead. That like 15 in a row. 我怎么就死了呢？ Your top rank is in serious trouble.哎，他有折光了。表演。哎，他没折光。一次战斗还不算是完整的战争。Your mid tower ain't doing too well. 这把当热身了，好吧？这把当热身了。这个不是领队啊！哇，怕怕！哎，别！这把我队友帮我打出了一个非常不错的开局。加钱什么意思啊？那我会不会扣钱啊？大战赢大奖，啊，31杀1死十助攻这样的吗？对，原来是这样。
铁可以做视频，对，他们明天是有比赛。啊，那就得把他踢了。哎，把炸弹哥踢了吧。炸弹哥在看我直播吗？主要是这个哥们儿刚才上把保我的，我没 carry 他，我这把一定要 carry 他一次。我操！炸弹哥，炸弹哥。炸弹哥真爱啊，炸弹哥啊，排不了，怎么说得把炸弹哥叫回来吧，排不了啊。炸弹哥人呢？有同学提前立 flag 了，说我赢一局你睡觉。哎呀，这个 TA 就是我送出来的，妈了个腿！我其实早点出装备，狂战分身稳点，别送，靠，我刷的比他们快。那个剑圣根本起不来，还有一波，我操作失误让剑圣跑了，然后让他出了分身什么的，感觉刚的吧。有点坑队友，坑队友的意思。虽然说数据上面我还是很屌的，杀了好多人，但是其实这把我是打的最有问题的。主要是少看对面了，我看对面刚前面下路打的挺蠢的，我觉得随便玩。有几波该走的，而且加上有点卡，不能做那种比较有危险行为，比较有危险的操作，没排到他们了。是卡，那波我是想打两下必走的，我以为卡尔会跟我一起打，而且刚刚那盘我们这个 C 队的中单就是这个 Kpon 杜鹏。ID 是 Monet， 他冰雷卡打 TA 很蠢，TA 打冰雷卡就两个字吊打，冰雷卡的技能全部伤不了 TA， 唉，这封印投了脸吗？虽然是大胸，但是也把他 kick 掉吧。Ten seconds to go.5 seconds. 炸弹哥下六千了，
神灵这版本改了吗？没改吧？我这个主要是考虑到有一个弹幕说影音盘睡觉。哦，魔抗改低了对吧？考虑到有一个同学说影音盘睡觉，我果断拿出了一个我比较有信心的英雄。其实敌法我也很有信心，不过刚刚那盘没打好。他们下路是风行跟发条，来一个帮我们把他打哭。道理啊，是有点怕杜姆，不过对面少个一号位，他可以风行优势鲁发条下，然后杜姆游走。